各位兄弟，大家平安。平安。感谢主的恩典，互咱台语堂的诗班，搁再一次今日伫大堂有美好的即个献诗敬拜。不止拄只一场吼，连伊咱台语堂礼拜线，搁要继续过去，所以咱今日的即个台语礼拜吼，尽量咱会当来熟悉吼。亲像拄只诗班所献的诗歌共款，咱诚做一位上帝儿女，是何等有福气的一个人吼。无论咱的境遇吼，咱生活当中是好也歹，总是咱的主是咱随时的帮衬吼。伊的稳定是够野的，够咱用的吼。今日经文敢若一节尔吼，所以应该会当尽量来说底虽然我顶礼拜嘛一节嘛讲诚久啦吼。希望今日咱11点进行所有的台语礼拜结束，但是咱的团契会阁继续进行吼。日文嘛，共阮继续有啦吼。连伊诗班线线如果咱台语的老师有赶转来，咱台语会当阁继续教学吼。咱拄好讲到讲咱诚做一个上帝儿女是何等的有福气。拄好大堂的即个讲员是我新汉医的老师啦吼。伊讲到讲咱大家同齐来建造吼，起来建造吼。同齐来建造教会啥物是教会？教会毋是讲只是一个建筑物。我定定咧讲，教会就是咱每一个人，咱每一个我告主的人，咱组织斗阵，迄个所在就是教会咱本身个人嘛是一个教会圣神会当诚做咱内底所徛起咱诚做圣神伊会当意爱所徛起的所在，咱诚做迄个圣殿。所以咱同齐来起来建造不只是外口的教会的建筑物也是咱每个人的生命建造咧啥物款的所在呢？建造咧山顶、山坡风吹日晒大地动来，拄则咱的师父讲到，即马天灾人祸不断如果是安尼，迄个建造是安怎？是会倒去的但是咱的建造假使是伫迄个石盘顶，虽望即个世界有苦难，但是咱的主应允咱，第一内底咱会得到平安。迄份平安是10分的平安，是完全的平安。所以，除非咱拄甲咱提醒讲，耶稣是毋是要来不管是啥物时阵来，当门徒咧问耶稣的时阵讲，耶稣讲伊嘛毋知，爸才知。所以咱不管未来是如何，有一条诗歌。安尼唱讲，我毋知未来是如何，但是伊知影，主掌握咱每个人的脚趾，咱的人生未来的结果。所以我拄仔讲，诚做上帝儿女，实在是真正有福气的人。望咱台语堂的每一位兄弟姊妹，真真正正诚做上帝儿女，得到伊要互咱的迄份美好的福气。经文拄仔讲真短啦吼，其实咱这段时间如果有较留意咱的信仰的兄弟姊妹就会知，咱知影咱即马上无偌久了，啥物节日要到过活节要到对无？咱即个圣诞节大家拢诚欢喜庆祝，过活节是咱基督教嘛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节期咱节期无讲介济但是咱每年重点圣诞节、过活节，但是咧过活节进前迄个礼拜叫做受难周。咱教会所以有一寡即个受难周的即个聚会假使兄弟姊妹咱有时间，嘛会当备班心来参加。即个受难周搁进前较传统的教会呢，过活节进前的40天叫做国语叫做预苦期啦有备要受苦迄段时间40天有一寡较传统的教会会备班心个人兄弟姊妹有人会去较静心来祈祷备班，要来迎接主的国活伊为咱国活进行的受难当然一寡甲咱无相共的宗教，因嘛有即种40天，因叫做啥物？敢知？即马大家拢无咧食饭的，在大斋月啦我毋知咱兄弟姊妹，咱是咧过咱啥物款的一个基督的信仰我拄仔讲，即40天有我看一个灵修的即个
即个即个材料呢，伊有备办讲，咱每一工吼安怎来备办讲吼，咱要来迎接即个国外节吼，有一个祈祷，每一工的一个祈祷。我毋知兄弟姊妹，咱有为着要迎接咱的圣诞节，遮尔欢喜庆祝，主为咱死而国活，互咱的即个救恩，咱是用看咧啥物款的心来备办的吼。吼，我拄仔讲，咱今日的经文是《约翰福音》第3章第1节。吼，我拄仔讲，这段时间就是一个备办主要为咱入受苦难，吼，咱的一个用敬虔的心来等候主要为咱完成救恩的一个时间。吼，咱的国外节倒一天敢知？4月20。吼，所以还无一个月啦，吼。啊，今日的经文咱拄仔已经读过啊，吼。经文安尼讲啦，讲啊，恁啊想看咧吼，爸哪尔疼咱呢？吼，互咱会当通做吼伊的儿女吼，事实咱就是，甲世界人毋捌伊，毋捌咱呢，因为因啊毋捌上帝。所以意思嘛是讲，如果每一位认捌上帝的人，咱就会当成做伊的儿女啊，吼啊，咱会当得到伊的福气。所以今日这段经文。吼，我简单吼用2点甲大家来分享吼，大家来分享。我有标记吼，讲恁想看觅者吼，顶解讲看啊、听啊，即摆是想啊，吼，无论是倒一种的提醒，咱拢爱用咱的心吼来思想，吼来想。所以今日甲恁讲，咱小想一下，好啊想一下，毋是讲咧听就好，讲就好，信就好。咱事实上爱思想，这个信仰是何等偌尔宝贵的一个信仰，吼！爸偌尔疼咱，到底有偌疼咱？哦，我毋知影咱做事时阵，咱的爸母是有疼咱无疼咱？尤其一寡较无得到爸母疼的人，要来了解上帝疼，有当时啊有一寡困难，哦，必须爱心内有一寡医治也好，突破也好。啊，咱做爸母的人共款，咱是安怎去对待咱的逝世儿女呢？吼！但是今日圣经甲咱讲，咱这位天顶的上帝，咱的天父，伊是非常非常的疼世间每一个人，吼！互咱会当成做伊的儿女。遮无甲咱讲为虾米？伊敢若讲上帝会疼。啊，伊讲这是虾米？这是一个事实，吼！这是一个事实。所以咱今日第一点来思想是讲啊。咱爱来每一个人，咱会当来明白上帝，知影伊是实在是疼咱的。若无咱非常有可能咱无法度来承认伊是咱的主，来倚靠伊。吼，所以今日第一点甲咱讲，咱爱认捌上帝，咱有认捌上帝无？吼，上帝是啥物？圣经简单讲，我顶解讲，我第一遍读圣经一遍，最后结论一字就是听。上帝就是听。今日这个约翰福音嘛，安尼甲咱讲，约翰一书嘛，安尼甲咱讲，上帝是遮尔疼咱，上帝伊就是听，伊疼咱每世间的每一个人。啊，问题来啊，今日这段经文无甲咱讲啊，讲咱安怎会当成做上帝儿女呢？吼，同款是即个约翰所写的即个福音书啦。你约翰福音第1章12节，伊遐就安尼讲啊，吼，讲到讲啊，讲迄个接纳伊的，就是信伊的人，伊属因有权，成做上帝的囝儿。这段经文同款是约翰讲的，咱即摆今日讲的是约翰一书，我遮讲的是约翰福音的第1章。12节甲咱讲啊，甲咱对照今日这段经文，互咱通成做上帝儿女，咱认捌上帝伊是听，伊听咱，啊，咱要安怎来得到这个听？1章12节遮甲咱讲，遐个每个不管你是啥人，只要你明白，你较无你愿意来接纳伊，接纳伊，伊这个伊就是耶稣基督，主耶稣基督，其实伊就是上帝自己道成肉体迄一位。
就是信伊的人，这个接纳就是相信伊，伊就会使互每一位愿意接纳伊、相信伊的人，有安尼稳定啦，有安尼悬啦，会当来成做上帝囝儿包括是女儿，儿女，每一位只要有安尼会相信，就是有即款的信心，照着上帝互咱的稳定来领受，咱每个人拢会当成做啥？上帝儿女，所以咱第一条都讲，咱爱明白，爱知。所以呢，咧倒手边即个约翰福音嘛，毋是不约翰，即个罗马书啊，第10章第9节，保罗安尼甲咱讲，你若用喙来宣认耶稣是主，即个主是咱的救主，嘛是咱生命的主。伊阁讲啊，咱的心信上帝，有互伊对死人中搁活，你就会得救。所以今日这个保罗遮讲咱喙爱承认伊是咱的主，咱的心坚定来相信。我拄仔讲，咱要庆祝高雅节，毋是讲信耶稣对咱好使咱遮使咱穿，重点毋是这，重点是伊互咱有永远的活命。为什么会当得到即款的永远的活命？赢过罪甲死亡呢？因为伊为咱死，为咱活。国语伊叫做出熟的果子。咱每一位相信伊的人，这个出熟的果子就是一个模范榜样。咱就照着伊，互咱的安尼，咱嘛将来嘛会有安尼搁活的活命，就会得到救。咱就袂搁经过第二届的死亡。所以今日第一点，咱来思想讲，咱每一位兄弟姊妹，咱明白这位上帝吗？伊是什么款的一位上帝呢？伊就是疼世间人的一位上帝，愿意把这个稳定赏赐予咱每一个人的一个上帝。咱知影伊一只是这尔疼咱每一个人，只要咱愿意来领受。第二点呢，同款这段经文啊，讲事实就是但是有一寡人毋捌咱，为什么咱来去信耶稣呢？为什么咱要来信伊呢？因为因毋捌这位上帝，因毋捌，咱到底是毋是真正有捌？咱若捌，是要安怎甲因讲，互因会当嘛知影、了解，会当来明白。所以今日这段经文甲咱讲第二点，做上帝儿女是何等的有福气啊！咱拄仔咧唱迄个基督会迄条诗歌，咱的这个。做咧，这姊妹甲咱讲，哇，这是一个基督的诗歌，内底歌词咱好来思想。咱会定定咧思想，你唱的一寡无同的诗歌，真侪拢有即款的内涵。最近我嘛佫听到一条诗歌，较早我也真爱唱。最近佫伫聚会当中，佫再一次佫听到的时阵，通过带领分享的迄位兄弟，你讲的时阵，我佫一概去思想，咱做一个上帝儿女的人是真正这样有福气吗？咱来看，我要甲恁分享的介绍这条诗歌是安怎来讲的一条诗歌？为什么信主的人是真正有福气的人？这条诗歌叫做上帝儿女何等有福。咱看这个歌词免唱啦咱来思想这段歌词就好了，小可思想者这个歌词讲伫压力中悠然有平静，咧无闲当中咧，悠然真清盈，咧失败中咧，悠然嘛真会当有欢笑，咧这个逼迫中悠然会当来徛立，上帝儿女何等有福，有福上帝儿女何等有福，第一节安尼讲。第二节呢，伊讲咧绝望中悠然有盼望，咧冷漠中悠然有关怀，伫咧困境中悠然有出路，咧死亡中呢悠然有性命，上帝儿女何等有福，何等有福，有福，上帝儿女何等有福，
兄弟姊妹，咱虽然无用唱的，但是咱思想即个歌词的时阵，是毋是即个歌词甲咱表达，真正咱做一个每一位上帝儿女的人，拢是有福气的人呢？你感觉你是毋是一个有福气的人？即个有福是因为咱凡事顺遂，还是有咱啥有咱有得到啥物好处吗？还是你离随梦地来遮讲的，你压力中、你无闲当中、失败当中、逼迫当中，一寡无顺遂的当中，毋是感觉咱想要爱的物件，临到咱的心上的时阵，你悠然嘛相信，你嘛了解，你嘛知影讲，我是上帝所疼的儿女，我嘛悠然是一个有福气的人呢。这条诗歌会对应拢讲，不管安怎，悠然安怎，悠然安怎。所以第一节讲啊。也会当忍忍，悠然会当安怎？伊讲sek事头前遐是临到我的生活当中啊，临到我的生命顶面啊，我悠然会当安怎？兄弟姊妹，咱即个伤会当互咱安怎悠然有平静，有即个悠闲哦，有欢笑，会当永远徛在遐，徛在嘛？也是我拄仔讲，风吹来，日晒来的时阵，咱就。即个苦难来的时阵，咱就倒来。这包括咱外在嘛，包括咱个人每个人内底的内在部分。第二节其他讲的，不管这经营什么款的经营啊、绝望啊、冷漠啊、这个困境啊、死亡啊，悠然也有啊，也是就无去安尼。所以咱今日。好啊！思想约翰一书第3章第1节讲，咱会当称做伊的上帝儿女。事实咱就是，咱事实是咱毋是？咱好啊想看觅者，上帝是遮尔啊疼你，疼咱每一位人。咱是毋是拢完全来甲领受啊？咱是毋是完全来得到啊？咱是毋是完全来？享受咱的生活当中，随梦，有压力，有无闲，有失败，有逼迫，有绝望，有冷漠有即个困境，有死亡。咱悠然会当，咱悠然也有，因为咱的信仰是实在的，所以我听了这条诗歌，我搁再一次互上帝甲我提醒。搁再一次来思想，今日甲兄弟姊妹，咱共同来彼此三勉励，三勉励。通过今日的这段这个经文，我拄有讲，咱今日的礼拜非常的短哦，非常的短哦。连咪，咱希望各位当一寡消息报告，咱会当继续会当各有团结，无去大堂练习的兄弟姊妹，咱共阮连咪会后，咱会当来啉咖啡、交杯，咱会大家互相分享者。做上帝儿女偌正赞呢？大家讲分听者好无？莫定定每家拢干那听恁牧师咧讲，我嘛要讲，咱嘛要讲，好来，兄弟姊妹，咱今日咱过来共同，咱拄仔拢无共同读啦，咱共同来读即句话，约翰一书第3章第1节，咱来念一解来，恁想看觅咧，爸偌尔疼咱。互咱通称做上帝的囝儿，事实咱就是世间人毋捌咱，因为因毋捌上帝。你问边仔兄弟姊妹就讲，你认捌上帝无？歹势问哦，你安怎回答伊？边仔咱兄弟姊妹，伊问你安怎讲？兄弟姊妹，咱今日通过这段经文，咱小想者你到底想要做一个什么款的人？你事实上是一个什么款的人？你的理想是什么款？事实上是什么款？迄个距离偌远，咱会当来安尼共同来勉励，来努力，来成做一个上帝真正伊爱咱，伊会当完全赏赐互咱，咱会当完全领受得到一个有福气的上帝儿女。所以今日啦，我拄仔讲。今日会剩足侪时间的大家备办好会后，大家分享互大家分听者。我为什么做耶稣的这个
问道呢？为啥我来信耶稣呢？信耶稣到底有偌好？讲分听者咱在座有一个未信主的大家拢讲会听好无？帮牧师讲会听连你个今日会后要上第3课啦好，想看卖一个兄弟姊妹，咱每个人年岁拢无相共啦今日我看大肠现实上少年的过苗头毛搁济搁乌啦，大家拢有诶，村诶人拢毋是安尼啦咱诶姐妹嘛拢乌诶啦，兄弟咱较白啦咱人生即个岁月啦，行过不管是几千日啦，应该是拢无几百日的，拢超过千日的啦，嘛有超过几万日的啦点点滴滴啦可能无讲无人知啦。所以有一条灵歌讲心事若无讲出来，啥人会知？如果你有心事连免回后咱就讲出来啦互人知一下兄弟姊妹，咱每个人拢行过人生真多路途啦经过数十年啦我拄仔讲今日即个礼拜当中，咱思想上第一句话咱每个人两种情形尔。第一种就是讲你是一个悠然咧活靠家己在生活的人吗？不管你是毋是信耶稣，信耶稣人嘛是有诶，共款咧照家己咧过生活，无咧活靠耶稣的呢。颠倒病的问题就是讲，也是咱每个人凡事拢愿意来活靠主耶稣呢。你信主的人当然嘛是安尼，你无信主的人，只要你愿意，咱嘛会当来成做上帝儿女拄仔讲。嘴来承认嘛，心来相信嘛来接纳伊啦，相信即个主耶稣为咱受伤啊，为咱受苦啊，为咱受难啊，为咱受死啊。但是最后伊阁为咱阁活，相信即个真理，明白即个真理，接受即个真理，最后一字要走出来啊这字是啥物？想看卖者。每年拢有一个一年的一字咱即马虽然是3个尔咱就今日讲今日结论啦，一字啦，叫做啥物？来，兄弟姊妹，虽然你信主不管几年咱今日是毋愿意搁来？有一个电视的化妆品的广告，一个人讲，你是我高中，毋是，迄讲你是毋是我的高中老师？伊讲我是啥？迄个讲个大家拢知，我讲袂清楚，你拢了解意思啦迄个意思讲你会当搁安怎，搁较我看清楚一下来较看清楚，咱所信的即个上帝是啥物款的一个上帝？值得咱来追求明白的一个上帝。不管你是已经信还是还未信，咱拢爱来，搁较亲近的。希伯来书讲咱只管国语叫做坦然无惧，对无？来到伊的施恩宝座前。勇敢向前大胆来到伊面头前，甲伊面对面啦，面对面所以结论要煞啦做你只放心啦你会当主持煞你的思维会服侍咱拄仔讲规部是敢若即2段要甲大家来共同啦来提醒。咱第一点爱安怎？咱共同来念一解来，明白上帝知影伊听你。第2点来，下面来，真做有福的上帝儿女兄弟姊妹，你是毋是愿意呢？咱3个额头来祈祷。主啊，今日通过你的话语，来邀请阮，也提醒阮，望在座的每一位，阮拢会当将做你的儿女，不管做你的囝儿也是查某囝，互阮每一位兄弟姊妹知影主你是何等的疼阮。阮今日要来思想约翰一书3章1节这段经文，知影这是一个事实。无论世间人捌你毋捌你，总是阮要来追求明白你，互阮人生的岁月。每一个坎站，每一个时刻，拢有你的同在，有你的帮赞，有你的引带，互阮
无搁再挖靠家己的生活，乃是阮凡事愿意来挖靠主耶稣，做一个明白你的人，追求你的人，跟对你的人，以及嘛成做一个热心来愿意服侍主的人。我来向你感恩恳求祈祷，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免。